据说修改视频属性中的时长信息可以过一些平台的搬运检测，所以今天给大家介绍这款批量视频时长修改工具。它并非重新渲染视频，而是通过一种特殊技术直接修改文件的时长属性，只修改属性信息中的时长，并不会影响视频播放时的真实时长。处理一个视频仅需一瞬间。它的使用方法非常简单，解压后打开程序，您会看到一个简洁的界面。首先选择您存放视频的文件夹，接着指定一个用于保存新视频的位置，然后您可以根据需要设定一个固定的时长，比如8秒，或者设定一个随机范围，比如10到15秒。最后只需轻轻一点开始处理，程序就会立刻开始全自动批量操作，将修改好的视频逐一保存到您指定的目录中。无论是几十个还是上千个视频，整个过程都快如闪电。这款工具特别适合视频搬运、自媒体的朋友们。如果您有这方面的需求，快来试试这款工具吧。